主妇爱跳舞，我是雪茹老师。今天很开心要跟大家分享一首舞曲，它的曲名是 No Can Do。前奏是重音下2个8拍，本舞有4个小节，它要转4个方位。在舞序上，它有一些安排。在做第3回，面对6点钟方向的时候，我们只做2个8拍，又重新开始。还有一个地方是在做第7回，也是面对6点钟方向，做2个8拍，像的是9点钟方向，我们要加4拍的间奏。以上就是它的舞序安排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先来做本舞的舞步示范分解。第一小节，右脚前画弧交叉踏，左脚侧踏，1、2，面向右斜方向，右脚退踏，3，左脚做侧点、前点，再做侧点，4、5、6，左脚前踏，右脚前踢，7、8。第二小节，右脚退踏，身体回正，左脚侧踏，2、2，右脚做左侧交叉恰恰，3加4，左脚左转180度，走2步，5、6，左脚做进恰恰，7加8。第三小节，右脚做前纽约，3、2，右脚做退并进，3加4，左脚前踏，右后360度篮球转，5、6、7、8。第4小节，左脚重踏1步，稍微微蹲，1，右脚前踢踏踏，2加3，换右脚重复，4、5加6。左脚前交叉，右脚前画弧侧点，7、8。以上就是我们4个8拍的本舞舞步示范分解。那我们说过它有间奏，间奏面对的是我们的9点钟方向。那我们的右脚要往右斜前踏1步，右手好像在拿酒杯的感觉。1、2、3、4，回重心，然后又重新开始。以上就是我们的舞步示范分解。那接下来我要把4方位的舞序做一次的串联哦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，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加3、4、5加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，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加3、4、5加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、5、6，第4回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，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加3、4、5加6、7、8，然后又重新开始。以上就是我们4方位舞序的串联，但是记得我们的第7回2个8拍，面向的是9点钟方向，要加4拍哦。那这一首舞曲非常轻快，舞步也非常简单，很适合初学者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哦。